是少爷小五。下雨天大家还来看我吗？那肯定是我们太好看了吧？是不是以为少爷要说大家辛苦了？怎么可能呢？我可是少爷啊！一天没礼貌，目中无雄。给我下去好好反省反省。哎呀，少爷那个妈好恼火哦，一天都落少爷的面子。哥哥，面子这个东西很重要嘛，反正三妹也不知道什么叫面子，你例子都没得哦，还面子。哥哥们在小桌子上吃笋笋，餐桌礼仪一般，星星哥哥把脚放桌子上了，成大事者，不拘小节。哥哥说的对。于可哥哥还在努力爬小树，少爷真是为小树捏一把汗呢。哇，左右隔壁热闹太多，可我看都看不过来，树上好看一点。哇，哥哥姐姐又躲在角落吃竹子，真是会选位置。你知道你在跟谁说话吗？你什么态度？就是。哦，那你是哪个嘛？少爷都要看一下，你是有好腰不倒台。我是虫，我是青，你可以叫我市长，你可以叫我书记。你好，请问有编制吗？编制什么东西？没有。哎呀呀，那在少爷面前拽啥子拽呀？信不信考虑不进去？大姐姐，还好你没加入他们哦，我才没那么无聊。都睡觉了，请给本虫虫特写，谢谢。晕船人的手还配写，蹭搓搓的，嘿 ，payback， 还是双双哥哥稳住帅气哦。过奖。少爷只认双双哥哥比少爷我帅，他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不就腿长吗？蓝虫虫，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少劈垮少挨打，实在不行，哥不介意让你的眼圈变大一点。蓝香舅妈好，舅妈怎么看着不开心啊？天天上班哪个开心？你开心啊？一天都破饭。舅妈怎么了？给你看真正的大脸蛋哟！奇宝哥哥吃笋笋了，哥哥你真是帅呀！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少爷只认你比我帅呢。小五，你眼光真好。喂，镜头呢？珍珍姐姐真是可爱呀！饲养员叔叔再给我一整理院子啊！哎，帅哥，你这个衣服还好看呢。哎呀，也不说给少爷整一整，看起来洋气得很嘛。老五你好，我是小五。评审，哎，啥子评审哦？我是有编制的，你是个啥子哦？我是个啥子？我是你妈的妹妹哎！哈哈哈哈哈。